那不进攻，进攻啊，怎么在那边当副图呢？三大节，你也丢星一百，我都丢不出。不是这样摆哦。他关起来，他关起来啦。你若话现照找出来，你两个佫无我的讲法。他关起来。你会调啊，所以你家看见就会调，我就来调。爸爸，你再过来。就想说，我刚刚看这花很满，为什么？你现在变优质。低一点，低。我那不是一百啊吗？我看根本就。不是，你看我那不是一百。你看这汤，你这个汤，我这汤这条汤，你汤边缘有菜了啦。OK 啦，我都有看到我镜头，我伫内底啊，我都有看到我伫内底在那啊，就是啊。我就讲那个汤贝。好啊。
OK 啊，两个一块钱。你做有些时间。哇，果然是队长啊！我想叫他们两个去做，主要是不是一次。
帮忙。我刚请路人帮我拍，差了一点意思。我想要坐在那个洞，然后拍这里，但是花要比人要头上是花，他那个人坐在树下太低了，就是花要拿高一点往下拍。拍直的比较，拍直的也可以，拍就好。你看他是不是人离花太远？他如果拉高俯拍，就会头这就是花了，就不会离这么远，还离了2个头的距离。我更花钱。你是站在树前面哦。可以耶，好漂亮，谢谢，谢谢，好漂亮。贴着呢，就是中间。你说这样有没有？不这样不能这样，半身这样，这边照过来。还用我的，就不用他来给我了。手链条还尖，我就让你抽起高兴。你再蒸一下，蒸一下。有了啦。你看旁边很多泡泡，吹一下。压着压着。没了又没了，这又没了吧？因为风太大了。因为有啊有啊，动一动手一手。对对，直的。
翻身就好。对对对。好。还要玩呢。哇！月。妈妈那里，妈妈那里，在妈妈那里。快点呐！我的头发是白的。都已经好不容易来追了，你还不拍？好了好了。来来，你看多好看！